谢各位云股东看了我们喜喵过去的经历，现在喜喵进入下一个阶段了。今天带大家看一下我们现在的样子。进来这就是公司的 logo 啊，吃喜喵，猫咪健康喜乐。这个 logo 当时花了500块钱，我们还是勤俭节约的啊，没有铺张浪费。咱们公司7号员工藏的有点深哈。出来！他是个公布，性格非常好哈，对我是特别温柔。你看，让猫，让抱，然后还让亲。这个柜子呢，是我花180块钱在闲鱼上买的，很便宜。这是一个沙发，再往里呢，这就是办公区，就是我们同事啊。我给你看看我的工位在哪啊？我没有单独办公室，我就在这儿，这是我的工位，看看。是不是很正经？不骚了吧？这咱们现在有专门的会议室了，有个幕布、电视、桌子，一应俱全。我这个会议室还是带窗户的，看，干净明亮的窗户。咱们不是过去了啊，这边是一个我们的货物展示架，我们把一些货物啊摆在这儿。有的时候有些博主来了，来我们公司参观，他要搞直播，我们就给他定到这儿直播。我再给你介绍一个特殊的人，这是我们公司的保洁，这是我妈。你看，这过年了，做了个发型。老人家年龄大了，活动活动手脚，扫扫地，对身体好，不然在家里闲得无聊，对吧？也是好起来了。投影仪是我把我家里的投影仪供上来。过年了，搞了点土味的新年氛围。再往这一块呢，都是我们的工区，都已经吃饭去了。我左手边呢，这是个男生厕所。现在男生厕所带镜子，看怎么样？我们这就在这收拾一下我帅气的发型。我给大家配备白桌子、白椅子，进来之后就是一种非常舒心的感觉。这个楼呢，它是有暖气的，猫咪比较怕冷。搞了一批新的办公桌椅，因为我们现在要加人了，我们现在要发展。看一下咱们公司的6号员工，他叫短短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的腿特别短，他是一只拿破仑小矮脚，你看啊。这是一只小矮脚，给大家看一下5号员工，这会睡着，它是一只蓝金渐层，宝贝儿。看一下我们公司的4号员工，是一只金渐层，它叫皮皮，它可皮了，性格非常活跃，弹跳能力非常强，调皮的小孩，对不对？2号员工是他，因为公司里只有他一条狗，所以说呢，猫天天欺负他。现在我们上班的要求是，无论你之前养不养猫，但你来喜喵之后必须养猫。他之前不养猫的，而且我们现在办公室竟然配备了微波炉，方便大家带饭，中午带吃饭。这是一个茶水机，花了600块钱买的，这是饮水机哈，满足了人民群众日益增长的喝茶的需求。因为今天要年会了，所以他们在排练舞蹈。这个是我们公司的1号员工，她叫大美，是一只布偶猫，她是个女孩，毛量非常好，老是不让我抱，不知道为啥。现在我已经不是小区里的民房的1楼了，我现在是写字楼的19楼。当我每次遥望窗外，总有一种指点江山的感觉。但这离不开我们各位云股东的支持，因为有你们，才有了咱们现在这片区域呢，是我们的一个直播间了啊，就是大家经常看到邵老板我们的直播间。这是一个拍摄区，你看那边还有个猫爬架，然后这边呢就是一个直播。其实本来这是一个老板办公室的，我奉献出去了。平时的话，你看我很多的视频啊，就是在这拍的。我们现在我们所有的人都掌握了一个技能，屁股顶猫粮。3、2、1，屁股顶。对，这就是我们公司的文化。现在你看我们公司的人被我培养成什么样，看到没有？就是这么有活。这个直播间的话，就是带绿幕的。这直播间它是有阳台，这个阳台为什么不设护栏？因为我已经想好了，如果猫粮做不好，我就从这里跳下去，置之死地而后生啊！这就是咱的决心。我现在非常苦恼一件事，就是公司的小姑娘越来越多了，我心里的偶像包袱也越来越重。以前屁股顶个猫粮，扭个屁股了，现在都不好意思了。大家赶紧给我支支招吧，我该怎么办？